说了，洗车穿个水鞋就是不听，这湿气进了身体咋办？水鞋穿着不透气啊，脚闷得难受。行了行了，快换上这个，刚给你买的一只与10A 抗菌袜，好香啊！这叫微胶囊锁香，就算穿洗1周，袜子还是香香的，而且还是10A 抗菌的，就算水洗300次还能抑菌97%。像你这种整天湿脚的，最需要它了。这袜口弹力可以啊。当然啦，高弹螺纹袜口不会掉跟，也不会勒脚，穿1天下来脚踝也不会留痕，穿着真舒服啊，一点缝线硌脚的感觉都没有。优质棉面料的，柔软不起球，吸湿透汗，你穿1天脚都清清爽爽。那多备点，以后都穿它了。